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遍全地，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，对囡仔甲婴仔的喙唱出来。你去做要塞，封闭敌人，要消灭对敌，消除冤仇。看到你亲手创造的天，你所安排的月亮、星辰啊，人算什么？你要遐尼关心；土做的人算什么？你要遐尼照顾。你创造人，互伊比天使小可较低。你使伊王的荣光较尊贵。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。你互伊有权柄支配一切。一切的羊甲牛，山野的走兽，空中的飞鸟，海洋的鱼类甲活物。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遍全地。